像这样的快切镜头可以搭配点钞机、连续翻页、洗牌，甚至锯木头。但是你一定不要忘记增加上升音效。在我杭州这条 vlog 开头的6个镜头，每个镜头2到3帧的快切镜头里，我采用了杭州的一些不同的 logo。这样的镜头搭配呢，刚才我说的那些拟声音效都可以。另外有一个关键点要注意，如果只放置这些拟声音效，就会有些单薄，所以我们必须加入一个上升音效，来增加一下厚度。这也是今天每日一镜我想要给大家重点强调的技巧。快切镜头呢，不要只搭配拟声，下面要重叠一个上升音效。我们在音效库3上升停止里面找一个上升音效，放在刚才这些拟声下面，我们前后对比一下。其实在很多城市宣传片，比如一博老师的经典之作《杭州城市宣传片》里，也同样使用了拟声加上升音效的技巧来搭配快切镜头。所以下次剪辑快切镜头的时候呢，不要忘记添加一个上升音效。对了，这次我在我的音效库里面又更新了13种高质量的快切镜头音效，放在了1号文件夹里，购买的朋友记得查看。下期见。